分鐘，北上熱潮已經逐漸從餐飲零售消費延伸至醫療領域，越來越多港人前往大灣區睇病。為了方便港人北上就醫，醫務衛生局透露有望在今年內實現醫健通數據北上，即是授權內地定點醫療機構查看醫健通內指定病患的個人訊息以及病例數據。隨著醫療券過河以及可以使用醫療券在內地醫療機構數量不斷增加，相信未來港人北上就醫會逐漸成為常態。對於政府而言，促進兩地醫療方面的融合，為港人北上就醫提供便利固然值得肯定，但亦都應該反思點解會造成如今的局面，是否本地公立醫療系統仍然有改善的空間。政府可以從擴充公共醫療資源和引導就醫需求向私院過渡醫兩方面着手，前者政府應該繼續擴大大灣區醫療人才交流計劃，引入更加多內地醫護，並在批核高才通、優才通等計劃時提升醫護、醫藥方面人才的獲批優先級。後者政府在進一步拓展公司營協作計劃覆蓋範疇的同時，可以通過寬免稅收等方式鼓勵更加多中產階級或者中小企業主動購買商業醫療保險，促使更加多市民使用私院或者私家診所的醫療資源。隨著香港與內地老齡化問題加劇，未來兩地公立醫療系統的負擔只會持續上升，政府在完善港人北上就醫機制的同時，亦都需要考慮到若果今後更加多港人前往內地就醫，是否會加重大灣區內城市的醫療負擔，繼而增加兩地居民的矛盾。同時亦都要顧慮到兩地醫療系統畢竟存在差異，若果今後出現醫療糾紛或者醫療事故等狀況，應以哪一方的標準進行評估與追責，又如何在互相尊重的前提下盡可能保障港人的利益，這一些都是值得深思的問題。如果大家對議題有任何意見，可以留言告訴我們。再見。